大家好，我是金鹿，大家好，我是文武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。两个爸爸养娃记。上期呢，我们跟大家分享了我们为什么要移民，以及为什么我们选择美国作为移民的终点站。这一期呢，我们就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究竟是怎么移民美国的。下面有请金鹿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过程吧。好的呀，那上次我们提到了我2012年有了一个公司派我到美国出差的一个机会，那次机会呢，让我意识到我可以不用留学，不用花5年的时间读博士，我可以直接找美国大的高科技公司的工作，运用我的工作经验和在国内的学历，直接就可以找工作。所以呢，出差回去以后呢，我就开始按照这个思路开始实行。然后首先呢，我联系了我们当初跟我有合作关系的一个美国公司的一个经理，我就跟他联系，我说那你要不要 sponsor 一下我的 visa， 让我来美国工作呀？因为我的工作经验刚好是你所需要的，我的技术也是你所需要的。那他想了一下，想好啊，那他就同意了，然后就给我发了 offer， 就开始办工作签证。当初也挺激动很开心的，但是办签证的时候发生了问题。什么问题啊？那个时候刚好是2012年的4月，那个时候呢，那个美国的工作签证叫 H1B，那个时候还没有那么火，那个时候也很多人申请，但是呢，它不像现在，因为申请的人太多了，你需要去抽签儿。那个时候呢，就还不用抽签儿，但是也很快就用完了，可能等5月份、6月份、7月份、8月份就用完了，因为你4月1号开始申请嘛。然后我们记得那时候好像4月10几号，等我们把所有的 offer、所有的材料准备好，刚要准备提交签证申请的时候，发现它的名额用完了。这么快，4月份就用完了？4月份用完了，4月10几号就用完了。那个时候，假如说我们的材料动手再快一点，可能再提前1个星期去申请，那我当初那个工作机会可能也就抓住了。结果签证名额用完了。所以去那个公司工作就没有走成。之后呢，我就开始在公司内部寻找机会。然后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会和一些前同事关系比较要好的前同事，有的时候会偶尔聊天。那个时候偶尔会想到说哪个同事又 transfer 了。那时候我们把公司的内部调派就叫 transfer， 说哪个同事又 transfer 了，我们就会羡慕无比。然后我在公司内部寻找这样的机会呢，刚好就找到了一个这样的机会。我那时候在北京办公室呢，刚好做一份工作，它有2部分，一部分呢就是叫软件开发，另一部分呢是我们叫开发咨询，就是给那些合作伙伴公司提供开发上面的技术支持，所以你也可以理解成技术支持。然后我们那个时候那个部门刚好要做叫 reorg， 要成立一个新的组，那个组呢就专门做这种开发技术支持。然后呢，我那个新的组的总监刚好就在美国。然后我就直接和他联系，我说那我想为你工作，我可以直接把我的工作经验，包括我现在做的项目直接要拿过来，因为你刚好要把咨询这一块的东西直接会拿过来嘛，所以我可以直接把我的项目带过来，这样你在这个项目上就可以有一个无缝的链接。所以他很爽快，他就很开心，很爽快的就答应了。然后呢，他也还和我之前的那个组的总监也在美国，跟他去聊，然后之前的那个总监也很爽快，就答应了，所以他们就着手帮我办这件事情。但这里面呢，也开始有了一个小的波折，就是我在国内的那个经理啊，直线的经理，他好像不怎么愿意让我走。他也可能他会害怕我这个决定比较冲动，害怕我后悔吧。所以当初就设了一个6个月的试用期，就是我还是在原来的部门工作，但是给新的组干活，然后就做了6个月的试用期。那6个月的试用期结束之后呢，那一切都很顺利了，就是新的老板也很开心。然后我还是很坚定要出国，要移民，所以就开始，大概是在2013年的年初就开始真正的开始办手续，给我办签证。当初办的是 I1 的签证，因为公司内部调派的这种签证都是 I1 的签证，它就不是 H1B 的签证了。就开始办 I1 的签证，那时候也很快，差不多因为有各种材料嘛，办好，一切都办好了，也到2013年年底了。所以我就2013年的12月8号，我还非常清晰的记得这个日子。2013年的12月8号，
当初我爸爸、我妈妈、我哥哥都来到了北京送我，还有我小姨，然后还有我几个要好的朋友都过来北京送我。那时候我还他们挺情绪化的，爸妈挺情绪化的，都还哭了。但是我还是更多的是对未来的憧憬吧。OK，那你到达美国是哪一天来着？我到达美国刚好就是2013年的12月8号。我记得那时候就是，我一个人带着2个手提箱，然后一个背包，是我工作了5年的全部家当，就带了那么多东西，然后只身一个人来到美国。我记得那时候我还刚好7月份，那年7月还是8月份的时候，我刚好还做了一个手术。对，我刚好腰部不好，做了一个腰部的一个手术。那个时候12月份还没有完全恢复，所以还向公司申请做了一个商务舱。这么好啊！我人生第一次做商务舱啊，所以我就一个人带着还没有完全恢复的一个腰，提着2个手提箱，只身一人从中国来到了美国，开始了我的移民之路。那你还记得当初到达美国以后的心情吗？我到达美国的时候，我记得那个气味，什么气味？就是在美国的机场，因为有很多这种咖啡店嘛，它会有这种烤面包啊、咖啡啊，那个味道混合在一起，我会清晰的记得那个味道，然后我会把我第一次来美国的那个心情，就是有点很兴奋、有点忐忑、有点担忧，那种很复杂的那种感受和那个气味其实有联系起来。其实我现在一到洛杉矶或什么旧金山的某一个机场，我闻到那种气味，我还会想到我当初的那种感受。OK， 那还挺有意思的。然后就2013年的12月8号就来到了美国，之后呢就那年的圣诞节，然后就对，我过来了。对，我那个时候在英国做博士后，在圣诞期间就请假，也不是请假了，就是我们的假期，来到了美国跟金鹿团聚。然后我们趁着这个机会还去结婚了，去领了一个证。对，刚好就在圣诞节的第2天，我们去结婚登记了。是的。然后你还记得那个时候的情形吗？我记得呀，那个时候我们是在当地的一个 county clerk， 应该是在 Santa Clara， 在旧金山附近的一个地方，在那里去领了那个结婚登记证。我记得在刚刚要进入到那个市政大厅之前，突然我的心情就变得超级激动，然后一种很莫名其妙的那种感觉就出来了，然后有点忐忑，有点激动，有点心情特别的高昂、亢奋的那种感觉。然后一直到进去找那个工作人员，我们去领证啊，然后去完成那个结婚登记的那个仪式啊，其实前前后后加起来可能也就40-50分钟，包括等待的时间，包括仪式结束的时间等等。那个工作人员还帮我们拍了那个结婚照。我们2个人还特意穿的比较正式一点，然后去完成了这个结婚仪式，我们叫所谓的 express marriage， 就是快速结婚仪式。然后完了以后呢，就之后几个月的时间都完全没有任何感觉，没觉得好像结婚对我有什么影响或者变化，因为这个结婚仪式都太快了，都没反应过来，直到可能好几个月以后，才逐渐的意识到，哦，我的人生已经发生了重大的变化了。你已经嫁人了？什么呀？No， 你已经娶人了？是的。是吗？然后我们当初就公司帮我们调派从中国到美国，他还挺好的，有一系列的服务，还帮我们租房，租了1个月的房子，然后帮我们租车，租了1个月，然后有各种各样的帮我们去有一些介绍一些，帮我们怎么去真正的去找房子啊，办理各种手续啊，然后有很多很多的一些配套的服务，包括搬家，公司也都会出钱帮我们就付掉这些费用。再过了3个月，然后2014年的2月份就开始就可以正式的开始申请绿卡了。我们公司是雇了一个专门的律师事务所，帮所有的员工处理这些签证啊、这些绿卡呀这些问题，所以我们自己也不需要花钱。就是可能需要提供一些资料，各种护照复印件呢也很多，来来回回的也提供了很多资料。那所以我们就2014年的初就开始申请绿卡。那个时候呢，那个时候因为我们2个都结婚了嘛，所以我们就一起办理绿卡。对，这个省了好多事儿，对我来说。那前前后后其实也走了好多手续，比如说我记得
我们首先要提交那个 I-140表格，叫做 Immigration Petition for Alien Workers， 然后那个表格在2015年的2月份被批准了，然后之后就提交第二个表格叫 I-485， 叫做 Application to Register Permanent Residence or Adjust Status。 这个我记得。这个你记得？对，这个我记得，因为当初为了这个身份的这个转换，我还特地从英国来到了美国，在美国待了有小2-3个月的时间，我记得。对，刚好3月份的时候你开会。对，我3月份的时候到佛罗里达开会，好像是。开完会以后呢，然后就顺便在美国待下来，直到这个身份转换完成，前后差不多有2-3个月吧。这里我非常感谢我的前博士后的老板Peter Lee 对我这方面的全力支持，非常感激。然后我们又需要做一个体检，需要有一个面试，其实就是录指纹的一个面试。然后要提交各种各样的材料，差不多这一系列的事情完成以后，你就回英国了。对，是的。然后我们就继续等待，然后大概是2015年的10月份，10月底我们就拿到了绿卡。是的。所以这就相当于正式的完成了我们的移民的过程，我们就成功的移民了美国。是的。然后这个签证，这个绿卡呢，那就相当于从2014年的2月份开始到2015年的10月份拿到，其实也经历了有1年半多的时间，20个月的时间。那个时候我办的是 EB1A， 所以那时候基本也不用排期。但是也经过了2年的时间。对。有一些人需要那些办 EB1-2 和 EB1-3 的人要排几年的时间。对，感觉非常非常的还是挺难的。是的，所以我们还是非常非常幸运的，一路以来碰到了，我们俩都碰到了工作上很好的老板，对我们的这方面移民都有非常好的支持，所以我们都非常感激他们。那整个这个成功移民美国的这个过程下来，你有什么感受吗？我的感受我觉得有2点吧。首先是非常的感觉自己很幸运，就是说最开始的时候尝试考察各种不同的国家，澳大利亚、加拿大呀，最后来到了美国。我觉得美国是对我来讲，或对我们来讲应该是最合适的国家。对，加拿大太冷了，不想去。然后澳大利亚呢，那其实对 IT 行业的就收入也不是特别高，就很普普通通。但是美国呢，就是 IT 还是一个高收入的国家，然后文武有一个更好的发展。对，是的。所以美国是最好的，我们最终拿到了最好的来到了最好的国家。那我也考察了各种不同的途径来美国读博士，包括我第一次找那个另外一个公司，一个小公司，想那个机会没有成，但是最终找到了我们公司内部的这种 transfer 的机会。所以然后在这个公司能够从2013年到2023年，现在都10年了，我能在这个公司稳定的工作10年，所以对我来讲也是最好的一个选择。是的。所以绕了一大圈，最后能拿到了一个最好的结果。是的。就像我们上次聊你的这个找工作也全美国撒网，最后来到了圣地亚哥，美国气候最好的一个城市生活。对呀。也达到了最理想的教职工作。所以我觉得我们2个人的人生应该是非常非常幸运的。是的。最后虽然经历了很多的波折，但最后都有一个完美的结局。是的。那另外一个感受呢，我就觉得非常的感恩。我觉得首先我非常感谢我这个新的组的总监这 Stewart，然后他能够帮我办理绿卡，然后中间就各种各样的手续需要提供各种各样的材料，然后他都非常非常的支持，所以我非常非常感谢他。包括我来了以后，我的直接的一个 manager 叫 Steve， 所以这2个人基本是在我的职业生涯里面我遇到的最好的2个老板。所以对我的这种人生的规划呀、职业的规划呀，包括现在能够想说我这种人生的意义啊，职业对我的意义啊，我到底人生想要什么呀？我觉得这些东西，因为工作稳定了以后，你可能就会想思考你的人生到底追求什么东西。是，我觉得他们2个对我这方面有很大的一个促进的作用。是的，所以我们非常感恩他们对我们的支持和帮助。对，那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觉得整个这个移民的过程对我来说是一件不怎么困难的事情，其原因就是金鹿在操办所有的事情，或者说金鹿的公司在操办所有的事情。那我呢，主要就是提供一些必要的法律文件，比方说出生证明。这个出生证明，在我的这个个人情况来说，还是有点麻烦的。其原因是我来自于中国的一个农村非常落后的地区，当时在我出生的时候呢，我是在家里出生的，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医院记录说，哎呀，有一个什么出生证明。那为了办这个出生证明呢，因为它是办绿卡的一个必要的文档之一，
我们就辗转周折，最终呢去我们当地的，就是我当时户口所在的一个派出所，给开了一个出生证明的一个文件，然后我们去拿去公证啊，然后再带到美国来。就这个文件呢，当时还是挺费劲要去弄的，其他的好像对我来说都挺简单的，或者说我就照要求办事儿就可以了。我的出生公证呢，我还是很有预见性的。在我来美国之前，我就在北京把这个出生证明、出生公证都已经办好了，要带过来。OK，那好，那今天我们就跟大家分享了我们是如何成功移民美国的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下一期视频想跟大家聊一聊我们移民美国10年以后的感受，包括我们最喜欢美国的3点和最不习惯的这边的3点都有什么。如果您期望看到我们的下期视频，那请您订阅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